欢迎大家继续回到寰宇全世界。伊朗的战局现在不只是在中东海湾国家有受到影响，会不会进一步的联动到整个俄乌的战局呢？先来看在乌克兰方面因为乌克兰呢在4年的俄乌战争当中呢，现在累积大量抵挡防御，包括伊朗见证者无人机在内的实战经验。因为我们都知道，之前俄军也使用伊朗大量的无人机来打乌军那所以呢就累积了这些经验。那么五角大厦跟中东国家呢也宣布说要购买乌克兰国防新创平台Brave One 所推出的拦截用无人机。乌克兰国防部也宣布要向盟友开放他们在战场上所得到的这些实战数据来协助训练无人机 AI 软体。而乌克兰的无人机专家也会在3月底访问华盛顿，向美军传授最新的无人机战术。这句话让人想到是乌克兰 Ukraine can help。但是呢，乌克兰的作战经验跟他们的技术真的能够对于美军现在在波斯湾对抗这个伊朗的无人机带来多大的帮助我认为帮助是很大的。那我们知道，俄乌战争打了到目前超过4年，那这一场这么惨烈的战争，其实让乌克兰拥有世界最珍贵而且最强的军事资产，就是强大的实战能力。这场实战能力，乌克兰所展现，第一个强调在反飞弹的能力，第二个就是反无人机的相关的能力。那第三个其实还要再补充一点，就是运用无人机综合打击对方的能力。因此，在无人机的攻和防这个部分，我认为乌克兰都极大的拥有发言权。那过去以来，我们可以看到，俄罗斯对于乌克兰进行大规模攻击，不管是在前线乃至于乌克兰纵深的目标，它一个共同的模式就是辅以大量的无人机和弹道飞弹或巡弋飞弹，发动复合式的攻击。而面对这样的场景，我们必须说，乌克兰整个防空和反无人机系统其实发挥蛮好的功效。过去以来，在经常的这种大规模轰击里面，乌军其实都是击落了相当数量的俄军的无人机，还有飞弹。那这个部分其实不只是乌军在实战里面锻炼它相关的战法战术，新的科技的运用，特别是北约和美国供应它，包括反飞弹系统、前线的防空系统和整个相关的像 AI 科技的运用等等。那内外兼修，打造它这样的能力，而这样能力体现在第一个，像 AI 技术的广泛用于它的反无人机的无人机自杀系统。那乌军已经大量制造好几万架这种可以拦截像俄军这种天竺葵，也就是俄制的见证者无人机、自杀无人机这种俄国版。那乌军用这种自杀无人机，上面有 AI 识别技术，拥有良好的识别和猎杀的能力，两个差不多的便宜，而且都相当的好用。那另外，乌军还组建了多层次的防空系统和反飞弹系统，包括最外层是最昂贵的，像爱国者3。那另外，欧洲提供的 Iris-T 这个防空系统和 NASAM 防空系统。另外，大家知道，乌军在前苏联时期，那淘汰下来大量的高射炮和野战防空系统，其实也被纳入它反无人机的一环，而且工作状况良好。那另外在最内层，北约和美国过去供应它很多反无人机的电子作战系统，也发挥良好的干扰作用。因此，从这样的一个体系和它相关的战法运用，我必须说，如果说乌克兰它的相关人员，那大量到美军驻波斯湾这些基地协助他组建反无人机的系统，那伊朗它的见证者这种自杀无人机，它的攻击效能势必会获得不少的一个削弱。这个长期下去是对伊朗的反攻和它这种不对称作战的效果会产生很大的制约作用。对，所以乌克兰呢希望提供他们在对俄罗斯战场上面实战的这个经验给美国当然也希望美国能够不要放弃他们，因为呢在欧洲战场上面，现在乌克兰现在很担心的是会不会受到中东的战局连带的影响因为俄罗斯总统普丁呢，这次我们看到俄罗斯呢被外界认为是在中东战争当中的一个算是很大的赢家为什么？因为发战争财这个乌克兰
央行总裁他就分析说，油价上涨呢，为普丁创造了额外的财政空间，提供更多的资源。因为这个全球石油供应吃紧的情况之下，俄罗斯光是透过石油销售，每一天就可以获得1.5亿美元的额外收入。当然，这些钱呢，都可以有部分是转为做军费之用。好，那英国的《金融时报》也估算，光是到3月底哈，那俄罗斯政府呢就能够获得大概有33亿到49亿美元的额外收入。好，北约官员也分析说呢，美国每年只能够生产270枚爱国者飞弹，而美军最近以来呢，在中东发射多达1000枚的爱国者飞弹哈 ，PAC-3型的。那美国未来几个月呢，将会优先满足国内的需求，所以要讲的结论就是乌克兰这边的战场必定会受到影响。Russ 怎么看两个战线？现在原先只有俄乌战场，但是现在中东又开了一个新的战线哈。中东战局会如何去影响到俄乌战局？你觉得？有2种影响，那一个是军事设备，刚提到这个爱国者飞弹，对这个问题。但是我觉得对乌克兰来说，同样或更重要的问题就是政治方面，全球的焦点本来是在乌克兰，现在是转到中东了。那这个是Zelensky 总统要担心的。那当然也要担心，普丁在这个时候可以有这个额外收入了。而且其实这个是算是一种 preview， 一种是预估了。因为俄罗斯的谈判的立场是，战争结束之后，制裁都要解除了。那其实以战争结束之后，欧洲不再买俄罗斯能源，那时候俄罗斯希望可以在没有制裁情况之下，继续卖给印度跟中国，继续赚钱了。那这个基本上也是川普总统接受的一个条件了。所以对乌克兰来说，这个真的是一个 preview 的状况啊。那不管什么时候结束乌俄战争，那以后俄罗斯还会继续赚钱。所以2个点你刚刚有特别提到，第一个是政治上，如果政治上面的话，这个焦点现在被转移到中东了，你觉得 Zelensky 最担心的是什么？最担心的是川普失去欧盟的支持跟美国的支持。欧盟目前还继续支持他，不管是武器或现金，还是给他了。问题是，川普从去年上任到现在，他对乌克兰怎么解决这个战争的想法是如何？那在这个中东战争情况之下，我认为Zelensky最要担心的是，川普的想法会越来越坚定，那就是说，你乌克兰，你不得不赶快接受俄罗斯可以继续占领你国土，那另外所有的制裁都解除等等这个条件，那对于乌克兰来说，这个条件当然是很不利。所以Zelensky最怕的是他被川普逼上要和谈的这个谈判桌。本来川普是美国是给他压力，但是压力会更大，会更大。对，所以这个是Zelensky最担心。OK， 好，那彭博也报道说，好，这个2个战局相互之间的联动影响会是如何？美国情报单位也指示说，俄罗斯正在向伊朗提供包括了卫星影像情报支援，还有呢传授无人机的战术。好，所以不只是伊朗提供给不是这个乌克兰提供给美国这个实战经验以外，包括了俄罗斯也提供这个相关的无人机战术给这个伊朗。好，那协助这个伊斯兰革命卫队呢，对美国跟以色列的联军展开反击。而英国国防大臣则表示说呢，没有人会对普丁这双隐形之手参与到伊朗感到任何的意外啊，就是言下之意，就是伊朗的背后一定是有俄罗斯的影子哈。所以俄罗斯在背后，它的整个看整盘局，它的战略盘算，大使你怎么看？我想这个现在中国跟俄国的这个关系的密切啊，是美国最感到这个一直很担忧的一个趋势。那伊朗是刚好是世界上少数啊，跟中国关系跟俄罗斯关系都很好的一个国家。这也是当初啊，美国把伊朗看为眼中钉的原因之一啊。你跟我2个最讨厌的国家都那么密切的关系，我一定先把你开刀。但而且呢，过去的伊朗对这个中国呢，他也提供很多实际上的援助，比方说石油
伊朗提供中国很多石油。在俄罗斯在俄乌战争时期呢，伊朗也提供了俄罗斯的这个无人机。这当然，它无人机它是俄罗斯给它提供技术，可是它可以制造无人机，它提供那个俄罗斯的无人机。所以今天呢，俄罗斯呢，在这个俄乌战争还没有结束的时候呢，突然发现一个新的一个战场起来了。那我要普丁呢，他起先是心中呢，他不便公然表态，就跟习近平啊，现在中国跟俄国啊，大可以对这个伊朗情况做一个姿态。传统上，他俩一直反对伊朗被美国欺负，可是呢，顾全到地缘政治的种种复杂的利害关系啊，暂时不表态。按兵不动，普丁不动。我想美国在中国也是很冷静嘛，不表态。普丁呢本来是暗爽，现在慢慢到明爽了，好吧？他觉得利益太大，所以呢，我想这个我们中国有句成语说这个喜新啊厌旧。就回到刚刚问题，现在新的战场起来了，大家觉得现在值得我们的关注，值得我们花心思去了解怎么去解决。旧战场暂时搁在一边，所以这对乌克兰是很不利的。那普丁想说，我该在什么时间点切入？所以现在他在 under the table， 在私底下已经对这个伊朗啊提供一些这个援助。所以我们目前可能台面上看到了，还并不值得美国紧张，而是看不到的。美国才要担忧，对，他不可能俄罗斯不可能去站在美国这边，他已经站在伊朗这一边，所以伊朗这方面，我觉得俄罗斯啊，他各种现在各国的世界的舆论的注意力啊，已经转移到这个伊朗了，所以呢，普丁利用趁这个时间呢，趁火打劫啊，是极有可能的。这个模式听起来蛮熟悉的，就是说，当俄乌战争发生的时候，我们曾经有一些分析跟讨论，就是说呢，美国用这个乌克兰来牵制俄罗斯，让俄罗斯的国力削弱哈。但现在俄罗斯站在俄罗斯的立场跟角度来思考的话，他希望这个伊朗的这个战事能够越拖越久是最好的。因为呢，他可以透过伊朗这个战事来拖住美国，是这样的吗？对，所以这也是我个人觉得，这是另外一个，就是当初川普这个团队啊，他在思考这个对伊朗的攻击之前呢，有没有想到这一层？你觉得他有想到吗？我想没有。所以我们刚才聊到说，他的国安团队啊，的确是一个非常非常不成熟的，而且很肤浅的，而且有这种膝盖式的反应啊。伊朗不行，我们打，而且呢，他做法上也很没有江湖道义啊。对，在跟伊朗还在核武器还谈判的中间，就突然派人过去就轰打了，把那个领袖给炸死了。所以这方面呢，did the wrong thing in the wrong time， 所以因此，当然回到现在点，这个，我想俄罗斯呢，的确是有个机会啊，在这个伊朗中间中占取一些便宜。我想美国现在应该有点后悔了。是对照最近这个川普对外的说法是说，当时是他的女婿库什纳建议他这个明明美伊才在谈判的过程当中呢，就没想到库什纳建议他可以打伊朗就让人听了真的是相当的吃惊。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